我们这里连续下了2天的雨啊，这鱼塘的水猛涨。今天过来看一下，带点糠来了，喂些鸭子。听到鸭子在叫了。大型鸭子。后面几天都有大雨啊，这鱼塘水一下就涨起来了。住的人堵住了，垃圾桶。你怎么跟野猪走的似的，一下踩下去就那么大的脚印呢？这是我们上次新买的船呢。一个船够我走了吧？对。这个大鱼塘是重中之重啊，提前先开个口，后面几天都有大雨，到时候再来放的话，就放来不及了。果个还田螺，还有田螺啊！田螺，去繁殖吧。快哈！我3个屁哈！差了一口。梨嘛，也没。梨嘛什么梨？梨嘛在里面就比较紧。真的是。用力，把这个船搞上来，不然又一船的水。很溜，你知道吗？来，用我的小蛮腰来吧。快点来！像个毛线，连子不好移。好，这不是担架吗？来，跑起来，来上，来，跑起来，跑起来。不是，是这样吧。来，试一下。哎呦，那我就怕坐啊，怕着也带。够老哎，是吧？你是观众多吧？哦，观众多是吧？你们不是啊？你们太胖了，这个是我专做。搞一笑。